摔跤要从娃娃抓起啊！今天是儿童节，他们要摔跤。嗯嗯嗯嗯 冰激凌，来吃、嗯，我们的这个奶蛋木还有这个卖冰激凌，还有海寿玩的东西多了。冰激凌实现自由，现场还要吃这个美食羊肉串。 一等奖是啊！一等奖，是空气炸锅、电饭锅、锅贴，任选一个。一等奖我来啦！哇，三等奖！三等奖。今天是儿童纳达木，我给孩子们带了一千袋奶糖。 祝愿孩子们在未来的旅途中像今天一样无忧无虑、自由健康的长大。